很多车主一定遇过这个状况，一下雨，雨刷就吱吱叫，小雨的时候特别吵，大雨的时候反而比较顺。刷到一半开始跳一下，跳一下，甚至换了新雨刷反而更吵。这个真的不是少数案例，在我们门市10年下来，这个问题经常被车主问到。这支影片不是要给你一个标准答案，比较像是我这几年的现场经验，整理成一个比较好理解的方向，让你更快的知道自己的车问题可能卡在哪里。雨刷会跳动、有声音或刷不干净，看起来原因很多，但整理出来大概有6种。第一个是胶条的状况，第二个是油膜，第3个是水蜡，第4个是拨水剂，第5个是镀膜，第6个是雨刷精。虽然名词都不一样，但是对雨刷来说，看到的结果其实都很像。雨刷在玻璃上需要的是一件事：稳定、连续、不跳、不变速的刷动。如果玻璃它有一段很滑，一段又黏黏的，像被卡住一样，雨刷就会忽快忽慢，然后突然跳一下。你听到雨刷吱吱叫的声音，甚至第一刷就啪跳起来，都是从这边来的。接下来我会一个一个往下讲，内容会比较细一点。如果你只在意某一些状况，也可以直接看你有兴趣的那一段。第一个要讲的是雨刷胶条本身的状态，在实务上这也是我们经常遇到的，但很多车主他比较容易忽略的一个原因。不管你是用橡胶的雨刷还是矽胶的雨刷，雨刷胶条本质上就是个消耗品，因为它每天在外面要承受高温、紫外线、雨水、粉尘。台湾这样的环境本来就非常的严苛，第一个最大的凶手通常就是紫外线加上高温。紫外线会让胶条慢慢老化，高温会让胶条慢慢变硬，所以再好的雨刷慢慢都会被紫外线跟高温烤硬。第二个是很多人没有注意到的，就是变形。雨刷臂长期把胶条压着，就算你车子都不开，放车库，没有晒太阳，时间久了还是会变形。第3个其实很常见，但很多车主不知道，就是胶条表面被污染，像油膜、水蜡、拨水剂、雨刷精久了都会残留在胶条的表面。就算胶条本身它没有老化，但是表面脏掉，刷起来还是会吱吱叫。胶条有问题，最常见的3种状况就是吱吱叫、跳动或是刷不干净。如果是新雨刷就变吵，先清洁胶条，再清洁玻璃，通常实务上都会有很大的改善。如果确认胶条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接下来我们就是检查玻璃的表面。接下来我要讲的这一段是油膜，在实务上也很常遇到，但是也很容易被车主忽略。油膜到底是什么？很多人以为油膜就是油，但实际上油膜不是只有油，它是有很多东西长期累积在玻璃上，混合在一起，最后变成一层你看不太到的薄膜。油膜最大的问题不是脏，而是会让玻璃的表面变得不一致，有些地方滑，有些地方会卡卡的。油膜它是怎么来的？第一个来源，每一台车一定会遇到。空气中油性的脏污、排气、粉尘、道路微粒，每天都会慢慢的粘在玻璃的表面。第二个是很多人没有注意到的，洗车用的水蜡、喷蜡，这些原本是给钣金用的，但是洗车的时候很容易被带到玻璃上。第3个是水垢跟油污混合在一起，水干掉以后的矿物质加上油膜，就会变成比较硬的斑点。第4个是很多车主最容易误会的，旧的雨刷老化后会留下很多很细的残留物，沿着雨刷的行程会变成一条一条的油膜，所以会有人觉得换新雨刷怎么还是一条一条的在跳。油膜它最麻烦的地方不是它整片都是一样的，雨刷刷过去每一段遇到的阻力都不一样，就会出现忽快忽慢，突然跳一下的感觉。所以会有很多车主说不是整片潮，是某一段潮。所以只要玻璃上有油膜，就算雨刷是新的，也很容易出现跳动或声音。接下来我们继续讲玻璃表面不均的几种来源。接下来我们讲水蜡，其实比油膜更常见，但却是很多车主没有发现的原因之一。而且不管你是不是常常洗车，几乎每一台车都会遇到。
水蜡本质上是快速上光的产品，它的目的不是清洁，而是让烤漆变亮变滑，增加光泽跟防污。所以它本来是给烤漆用的，而不是设计给玻璃用的。为什么水蜡会跑到玻璃上？第一个来源是最常见的，用同一块布先擦车身，再擦玻璃，水蜡就会被带到玻璃上。第二个就是跟着水流跑到玻璃上，洗车的泡沫、喷剂、亮光剂很容易随着水流被推到玻璃上。玻璃看起来很干净，但是其实已经有很薄的一层膜。第三个也是水蜡最麻烦的地方，它不会一次就被洗掉，而是每次洗车的时候都会多留一些上去，久了之后就会变成薄厚不均的一层堆叠。如果玻璃上有水蜡的残留，通常会出现有些地方超滑，雨刷第一刷就会啪跳起来，有些地方又会黏黏的脱水痕，来回刷的时候就会吱吱叫，或者是忽快忽慢。简单说，水蜡不是清洁剂，它是上光蜡。一旦跑到玻璃上，就会形成薄厚不均的一层膜。只要这一层膜不均匀，雨刷就容易跳动、有声音，或是刷不干净。前面讲的油膜、水蜡，接下来讲的这个是现场回来问题最多，也最容易让雨刷一装上去就跳动的，就是拨水剂。拨水剂的目的很简单，就是让水变成水珠，很快速的滑走。它本身不是不好的东西，而且它很好用。但是如果一旦不均，就会出现很多问题。拨水剂大概分为2大类，第一个最常见的就是细油型的，好施工，滑感很明显，拨水也很快，但是很容易薄厚不均，残留也比较多。第二种是佛塑型的，耐久度更高，拨水度更好。但是前置作业如果没有做好，问题会更明显。拨水剂真正让雨刷出现问题的原因，不是因为太滑，而是滑的地方不一样。玻璃会出现有些地方超滑，有些地方残留，它会粘，有的地方根本没有拨水。雨刷一跑，速度就会忽快忽慢。小雨的时候特别明显，有时候第一刷就会啪跳起来。为什么拨水剂会不均匀？第一个就是施工前没有先清洗干净，油膜、水蜡、旧的拨水剂还在，就直接又涂一层，等于在不均匀的上面又堆叠一层。第二个就是涂抹的时候不均匀，抛光没有同步，有些地方很滑，旁边几乎还没拨到。第三个就是反复的施工，旧的拨水剂还没有退掉，久了之后有些地方堆叠比较厚，有些地方其实已经剥落。新的雨刷一装上去一定会潮。还有一个很多人不知道，拨水成分也会粘连在胶条上面。胶条一旦沾到拨水的成分，表面会变黏、吸灰尘，刷没几天就开始变潮。拨水剂不均匀，几乎有一个共同的特征：小雨的时候最潮，大雨的时候反而比较顺。因为水多的时候会把不均匀的地方盖过，但是问题其实还是存在。所以拨水剂本身不是不好的东西，效果也很好。真正造成雨刷跳动的原因，是因为它的不均匀，或者是残留的地方没有清洗干净。只要玻璃上同时出现滑的、黏的、没有拨水的地方，雨刷就很难刷得安静。接下来我们就来讲这个也很常遇到，第一刷就会尖叫的玻璃镀膜。玻璃镀膜本来是一个很好的东西，它会在玻璃表面形成一层附着力高、硬度高、耐化学性的透明保护层，效果就是更滑、更亮、抗污、更耐久。问题不在于镀膜好不好，而是一旦它不均匀，问题就会被放大。油膜是软的，水蜡是滑黏混合。拨水剂是滑，但镀膜是硬的。镀膜大概有分为3种，第一种就是店家常用的2氧化硒类型的，第二种是更耐久佛塑型的，第三种是洗车场比较常见喷雾型的镀膜，上得快，但是也更容易不均匀。镀膜出问题最常见的是这几种，第一种就是施工前没有清洗干净，油膜、水蜡、拨水都还在，就不均匀的封在硬壳下面。第二个
就是施工的时候涂抹不均匀，第三个就是老化之后变成一块一块，第四个就是被灰尘或是擦车布弄出微微的细痕。其实雨刷是感受得到，玻璃镀膜本身效果很好，但只要施工不均匀，或者是它老化了，就会变成雨刷噪音最难处理的来源之一。尤其小雨的时候特别吵，第一刷就会叫。很多时候问题多半出现在镀膜的状态，而不是雨刷本身。前面讲的油膜、水蜡、拨水剂、镀膜，大家应该都有了一个概念。接下来这个是雨刷精，也是很常被忽略，因为它看起来好像只是喷一点水，但其实它是化学药品。雨刷精比较特别，它同时接触玻璃也会沾到雨刷的胶条上面，而且是在雨刷刷的时候同步接触到的，所以它的影响也是最直接的。雨刷精的成分如果不对，玻璃会变得忽干忽滑，胶条也会比较不稳定。你听到的跳动、吱吱叫或者是刷不干净，有时候是从这边开始的。雨刷精大部分有分为3类，第一种是强力清洁型的，去油很快，但是副作用是玻璃可能变得比较干涩，小雨的时候就会比较容易有声音。第二种是含拨水成分的，喷上去很滑，但是一定不均匀，因为喷嘴的地方是固定的。玻璃容易出现一段很滑，一段正常，雨刷忽快忽慢，就容易产生跳动。第三种是客人自己调配的，有些客人会倒洗碗精下去，这些成分呢都容易让胶条变质，让玻璃变得太干涩。我们可以用4种现象快速的去判断。第一个就是喷完雨刷水后特别吵，第二个就是大雨的时候正常，小雨的时候特别吵，第三个就是只有在某一段特别吵，有可能刚好就是喷到这个位置。第四个就是换新雨刷之后，前2天还好，但是过几天变得特别吵。雨刷精不是单纯的水，它本身就是化学物质，如果成分太强或是没有清洗干净，玻璃可能就会出现一段比较滑，一段比较干，雨刷就容易跳动。前面讲了油膜、水蜡、拨水剂、雨刷精，但其实一般我们车主不可能分得那么细，所以接下来我教你一个最快最简单的判断方式。不用化学知识，也不用任何仪器，只要倒一些水，看水在玻璃上的反应，就可以去判断。第一种就是把水倒在玻璃上，呈现整片的水膜，亲水性的，这就是最干净的玻璃。第二种就是水倒下去有水珠，我们先不管它是什么膜造成的，只要是有水珠的状态，玻璃上就一定有东西。第三种最容易出问题的状况就是一部分干净，一部分有水珠，这种交叉混合型的最容易产生跳动。接下来就是如果我们遇到这些状况，实务上我们应该怎么去处理？第一种就是用化学的清洗方式。化学清洗就是一些清洁药剂，把表面的一些油膜、水蜡溶解，把它带走。比较常见的像是一些除油膜的药剂、偏酸偏碱的玻璃清洁剂，或是含有界面活性剂的清洁剂。这一类适合在比较轻度的状况下，但是效果相对也比较有限。在我们现场比较常看到的是，车主的玻璃已经不是单一一层油膜，而是油膜、水蜡甚至镀膜很多混合在一层。这种状态下，如果只靠化学的清洗，很难有完整的改善。所以通常我们会选择研磨型的处理方式。研磨清洁剂主要是用非常细的研磨颗粒，它的目的不是把玻璃磨出，而是把玻璃上不同来源、不同硬度、不平整的残留层整理到比较一致的状态。所以差别不在于哪一种清得干净，而在于玻璃能不能回到一致。接下来补充一点，也常被客人问到说，为什么除完油墨之后反而更吵？简单说，除完油墨变得更吵，有时候不一定是雨刷的问题，也不是除油墨的方式错了，很多时候是玻璃变得太干或者是不均匀。只要玻璃不均匀，雨刷就一定会抗议。我们也很常遇到有些客人用的除油墨药剂、玻璃粉、强效的清洁剂，洗完之后玻璃变得很干很涩，反而声音更大声。遇到这种情况，很多客人会再洗一次，
洗得更用力，洗得更干净，玻璃反而更干更涩，通常情况是不会改善。真正要做的不是把玻璃用得越干越好，而是把玻璃的表面修复到均匀，让雨刷在刷的过程当中受到的阻力都是一致的。在我们门市，如果遇到这种除过油墨反而更干更潮的玻璃，通常我们会用研磨型的方式来处理，就像我们的G55玻璃抛光剂。重点不是把玻璃变粗，而是把表面那些不均匀的状态慢慢处理好。不管你用哪一类型的清洁药剂，有一件事情一定要记得，就是一定要洗干净、擦干净。很多问题本身不是产品，而是最后这一步没有做好。如果你遇到除完油墨反而变得更干更潮，先不用急着怀疑雨刷，先想一件事：玻璃是不是表面被洗得太干太涩？把表面修复均匀，通常跳动或声音都可以改善。最后帮大家把这支影片整理成一句话：有时候雨刷跳动或有声音，不一定是雨刷本身的问题，可能是你的玻璃表面的摩擦力不均。我常说现在的资讯很公开，你也可以到网络上去搜寻雨刷跳动或者是雨刷异音，也会有很多相关的文章。看完这支影片，只要先记住一件事，不要先急着换雨刷，可以先检查玻璃的状况，倒一些水在玻璃上，先看一下水在玻璃上呈现的反应，这样能有一个判断的方向。以上就是我在现场比较常遇到的一些状况，整理出来跟大家分享。希望这支影片可以让你在下雨天的时候，如果遇到问题，可以做一个更快的判断，让你的行车视线更安全。也欢迎大家留言分享一下你的经验，多一个人的经验分享，也可以常常让另外一个人快速的找到解决的方法。祝大家行车平安，雨天视线都能够干净清楚。拜拜。